近日是汪涵48岁生日，王一博发文为汪涵庆生，涵哥生日快乐，虽然仅仅6个字，但代表着王一博真诚的心，网友纷纷在评论区送上祝福，祝涵哥生日快乐。据悉，这也是王一博连续7年为汪涵庆生，汪涵是看着王一博长大的，汪涵对于王一博而言仿佛老父亲一般的存在，汪涵王一博之间的暖心温情可以说持续了多年。之前王一博刚刚参加天天向上时还亲切叫汪涵涵爸，那时候最开始到处里来就不到20岁，17、18岁，那时候跟我发信息的时候叫涵爸。王一博初来乍到，年纪轻，耿直又不太会说话，很多年都没有什么存在感，汪涵经常关照王一博，时不时就会找机会 Q 他一下，帮助他多提供一些镜头给观众。面对汪涵的照顾关怀，王一博也是一直心存感恩。对于汪涵的知遇之恩，王一博通过努力和时间证明了，越来越优秀的他没有辜负汪涵的期望，同时懂得感恩，回忆晚辈对长辈足够的尊重和爱意。